来，鹅小宝，给你称称体重来，站好了啊！哎呀，别称了，我太胖了，别笑话我啊，我不称。哎呀，你给我站好，我们不笑话你。午饭多给你加条鱼吃。行嘞，我可只能坚持3秒啊，快点的，你等等我，我也去玩。那你来吧，在这跳吧。这你能抱动我吗？你敢跳我就敢抱。那我来了啊！哎，我一个大跳。哎呦哇，这真的差点饭碗不保啊！哎，你起开，别打扰我睡觉。猫哥，你说你这胡须咋这么粗壮呢？太有男猫味了。那必须的，猫界还没有找到比我帅的。哎，我转。哎呦哇，你轻点，一会儿胡子都被你转没了。哎，这里边有耗子吗？我用手叨一下。猫儿，你别碍事啊，球进不去了，这午饭可没你吃的啊！啊，这个放心，我用手一拨拉不就进去了？哎，你说你咋老扭脖子呢？我乐意，你管得着吗？我爱咋地咋地，你还没这本事呢。谁说的？你等我给你表演一个啊！哎，我一个头栽地，切，我还能扭180度呢，你行吗？